快，这个发现了，这都混了啊！水还涨，这有个大的。看到，收。哎，我刚才看到哪去了？没了。长腿跑了。这有，这有一窝，看我这一窝全都拿下。我大的留，小的不要。撇了。后边那块清水上面没有吗？还那个缸那块，看看。这，哎，看。我的。哇，是挺大。装。这还有一个，我操。那个小一点。完了，看这海水呜往上涨。我发现这海螺坑水满了，哎呦我的妈，愁死！早没过来，这水坑水一瞬间满了，可完了，海螺全灌里面去了。从涨潮的海螺出来了，这个线，一个线，什么吧？那是壳吧？活的，那会儿壳都壳碎了。喂，哪去了？下手得了，我下手摸水太凉了。石头下面下老多了，我操！我这石头翻开水是浑的，你看我夹过去石头了。这个活的。哎呀，我去，就是它。这还有个新的，那什么玩意儿？这是夹的方向在那。我也是好好使，还是大的。看这活的。活的。一嘴撒。没事，装。一球的小辣螺，水底下全是。这有个大的，为什么刚刚在这都没看见呢？刚出来，这玩意儿这么快退焦，马上就要涨潮了，上面水都涨上来了，海螺才出来，这帮人都已经出去了。看到没有？看着了，才出来，我操！我们都要走了，它才出来。这有一个俩在一块儿，这还有一个，我靠眼睛看啊，这行。那个大，那个我操！小张啊！哎，这是海螺，这有哎。什么？我大把草叫我脚踩了，闲着，你踩混了。没踩。这有响。它口开，你闻了它口的。我这是撞不下。皮皮虾，我操，这个玩意儿可肥，这个公的。